性呢经常打呼噜，有2个方法呢很不错，对男性也有用。首先我们讲经常打鼾，在中医里面呢，大多数以痰湿内阻、气滞血瘀这些因素相关的。像痰湿内阻的，大多数见于那种身体肥胖啊、舌苔厚腻啊、晨起痰多，平时呢还很容易胸闷这一类人，可以拿置半夏、陈皮、甘草各3克，茯苓6克泡水喝，睡前呢再按揉丰隆穴来开窍化痰。还有一种人呢，他可能比较瘦，但也打呼噜，并且呢伴有舌质暗紫啊、咽喉肿胀等等情况，我们呢一般辨证为呢气滞血瘀型，可以拿桃仁、当归、川芎各5克，红花2克泡水喝，达到一个活血化瘀、行气通络的作用，并且呢配合揉按呢天突穴。你学会了吗？